大家好，我是贾医生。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咳嗽大笑就漏尿，夜尿频多的一个案例。这是一位女士，55岁，经常呢在这个咳嗽打喷嚏、大笑，或者是走路比较急的时候呢，这个小便呢就漏出来了。她明明能感觉到这个小便要出来，但是呢自己就控制不住。因为这个事情呢，她自己呢也很焦虑，因为也不敢出去玩啊。出去玩的话，这个首先想到的就是找厕所，但是呢，这往往就是在找厕所的这个过程当中呢，已经的这个小便呢，它都已经出来了。晚上呢，这个睡觉呢，夜尿呢也比较多，一般来说至少要起来3次。因为这个事情呢，给他带来了很大的困扰，不敢出去玩，也不敢喝水，情绪呢很焦虑。之前呢，因为这个事情吃了一些西药，中间呢控制过一段时间，但是呢，过了一段时间之后，这个效果又不行了。最后呢，这个医生建议他做手术来进行治疗。这个患者本身呢是比较排斥这个手术的，所以呢就来看中医，看看有没有好的这个治疗方法。抱着的目的呢，也是说想尝试一下这个情况。看了这个患者的基本情况以后，除了刚才描述的这些情况，同时他还伴有这个腰酸乏力，平常这个气短，还有就是这个睡眠不好、情绪不好的这些情况。综合辩证呢，它就是属于我们中医上说的这个肾气亏虚膀胱气化不利所造成的一个遗溺的这种病症。针对这个病症呢，中医上呢有一个比较不错的方剂，叫五苓散，正好对应这个情况。五苓散这个方子呢，它里面有这个猪苓、泽泻、白术、茯苓、桂枝，它就可以起到一个温阳化气的作用。另外呢，针对这个患者他本身的这样一个情况，就是这个肾虚的这个情况，还有就是这个小便这个不固的情况。另外呢，有根据情况加了这个龙骨、牡蛎、益智仁来这个收敛固摄，加了这个熟地来进行补肾，用黄芪来提升这个中焦的这个气。就这样经过加减治疗1个多月以后呢，这个患者呢临床症状呢基本上就已经控制住了。用他的话说呢，现在呢不再因为这个事情烦恼了，也敢出去玩了，也敢喝水了，情绪呢随之呢也变得就比较好了起来。这个病呢，实际上在临床当中还是比较常见的。经过这个统计在50岁左右的这个女性呢，尤其是50岁以上的，发生这个尿失禁的这个情况呢，大约占到30%左右。这个病呢，这个发病频率呢还是比较高的。这个呢是跟女性她特有的生理特点，还有一些生产活动这些呢有很大的关系。中医上呢，没有这个尿失禁这个说法，中医上呢叫这个病叫遗溺。从这个目前临床上看呢，通过中医的这种手段来治疗这种病症的话，临床上的这个效果一般来说还是可以的。